你敢相信吗？世界上存在一种逆天到违背常识的小鸟，它是地球上唯一能倒退飞行、能原地悬停、能垂直升降还能侧着飞的鸟类，心跳快到超乎想象，每天必须吃下相当于自己体重2倍的食物，一旦饿上短短几分钟就会直接濒临死亡。它就是被称为自然界最极致的拼命小精灵、迷你飞行王者的蜂鸟。可能很多人只在图片、视频里见过它，觉得它小巧可爱、色彩艳丽，却不知道这只巴掌大都不到的小鸟身上藏着无数颠覆认知的生存奇迹，每一项技能都是大自然千万年进化的极致产物。接下来咱们就彻底扒透蜂鸟的传奇一生，保证每一个知识点都让你直呼离谱。首先，咱们先聊蜂鸟最逆天的核心技能——独一份的飞行超能力。全世界没有任何一种鸟类能复刻。权威动物学数据显示，蜂鸟的翅膀关节结构和普通鸟类完全不同，它的翅膀能360度旋转。小型蜂鸟每秒翅膀扇动次数能达到50到80次，就算是体型最大的巨蜂鸟，每秒也能扇动10到15次。这种超快的扇动频率让它能稳稳悬停在花朵前吸食花蜜，想往前飞就往前飞，想往后退就往后退，上下左右随意切换，就像自然界的迷你直升机。而且飞行时发出的嗡嗡声正是它名字的由来。可这份极致的飞行能力也让蜂鸟付出了巨大的生存代价，因为超快的翅膀扇动、超高的飞行机动性消耗的能量是所有鸟类里最高的。动物学家实测，蜂鸟飞行时的新陈代谢速率是所有恒温动物里最快的。它在安静休息时，心跳每分钟就有400到500次，一旦进入飞行状态，心跳直接飙升到每分钟1200次以上，是人类正常心跳的15倍还多。体温也常年维持在40摄氏度左右。超高的代谢意味着它必须不停进食。一只体重仅3克左右的普通蜂鸟，每天要采食1000到3000朵花的花蜜，还要捕食上百只小型昆虫补充蛋白质，进食量相当于自身体重的2倍。要是超过3小时不进食，它就会因为能量耗尽陷入休克，甚至直接死亡，简直是在为了生存不停奔波。更神奇的是，为了熬过没有花蜜、无法进食的黑夜，蜂鸟进化出了独一无二的蛰伏技能。每当夜晚来临，它会主动进入类似冬眠的蛰伏状态，体温从40摄氏度骤降到10到20摄氏度，心跳直接放缓到每分钟50次左右，新陈代谢速率降到平时的1/15，以此减少能量消耗。不然在漫漫长夜里，它根本熬不到天亮。这种极致的生存智慧是所有鸟类中独一份的。再说说蜂鸟的体型，它是世界上最小的鸟类，没有之一。目前已知的蜂鸟有350多种，绝大多数生活在美洲的热带雨林中。其中体型最小的西密蜂鸟，成年后体重仅有2克，比一枚1元硬币还要轻，体长只有5到6厘米。去掉嘴巴和尾巴，身体甚至比蜜蜂大不了多少。就算是体型最大的巨蜂鸟，体重也不过20克左右，体长也就20厘米，小巧到极致。可别看蜂鸟体型迷你，它的脾气却极其暴躁，领地意识强到离谱。为了守护自己的花蜜觅食地，它敢主动攻击比自己体型大几10倍的麻雀、燕子，甚至敢驱赶松鼠、蜥蜴等小型动物。凭借超快的飞行速度，用尖锐的嘴巴发起突袭，往往能把入侵者打得落荒而逃。妥妥的小个子暴脾气。还有蜂鸟的视觉系统也远超人类想象。动物学研究证实，蜂鸟的眼睛能看到人类无法感知的紫外线光谱，能分辨出花朵上人类看不到的花蜜标记，精准锁定最甜、花蜜最多的花朵。而且它的记忆力极强，能记住每一朵花的位置和花蜜重新充盈的时间，甚至能记住自己迁徙的路线。说到迁徙，蜂鸟的迁徙壮举更是让人震撼。就拿红喉北蜂鸟来说，成年个体体重仅有3克，却能在每年迁徙季连续不间断地飞越800公里宽的墨西哥湾，不吃不喝不休息，凭借小小的身体对抗海风、
气流，完成这场生命奇迹般的迁徙。要知道，它的体重还不如一张纸巾，却能完成如此长距离的飞行，这份生命力简直让人惊叹。再聊聊蜂鸟的繁衍，同样充满了神奇之处。雄蜂鸟有着艳丽无比的羽毛，在阳光照射下能折射出彩虹般的金属光泽。求偶时会做出超高难度的俯冲飞行表演，最快俯冲速度能达到每小时90公里，完成急速拉升、悬停炫技等动作，只为赢得雌蜂鸟的青睐。而雌蜂鸟筑的巢更是迷你到极致，只有成年人的拇指盖大小，用蛛丝、苔藓、植物绒毛编织而成，柔软又隐蔽。每次只产2枚鸟蛋，每枚蛋的大小和一颗咖啡豆差不多。雌蜂鸟会独自孵化鸟蛋，喂养雏鸟，全程没有雄蜂鸟帮忙，独自扛起养育后代的重任。雏鸟破壳后只有米粒大小，2周左右就能学会飞行，很快就要独自面对残酷的大自然生存挑战。不过大家可能不知道，如今很多蜂鸟种类都面临着生存危机，因为热带雨林被破坏，栖息地不断缩减，再加上气候变化，花卉资源减少，包括西密蜂鸟在内的10多种蜂鸟已经被列入世界自然保护联盟濒危物种红色名录，属于近危或易危物种。这种可爱又顽强的迷你小精灵正在慢慢失去自己的家园。其实，蜂鸟不仅是颜值超高的小鸟，更是自然界至关重要的授粉者。全球上千种花卉都依靠蜂鸟完成授粉，维系着生态链的平衡。它用极致的生命力，在大自然中活出了最精彩的模样。小小的身体里藏着最顽强的生存意志，超快的心跳，极致的飞行，逆天的生存技能，每一点都让人感叹大自然的神奇。其实我们身边的每一种小动物都有着不为人知的传奇故事。蜂鸟用它的一生告诉我们，哪怕体型渺小，哪怕生存艰难，也能拼尽全力活出属于自己的光芒。看完蜂鸟的故事，你是不是再也不会小看这只迷你小鸟了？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点赞关注，下次带你们看更多神奇动物的精彩故事。